一位粉丝的闺蜜在少管所待了一段时间，在里面她经历了一些奇怪的事情。本故事由粉丝 ZHO 投稿。故事发生在这位粉丝闺蜜的身上。粉丝闺蜜小肖当年呢，因为年少轻狂被关进了少管所。在她刚进入少管所的时候，就听关在一起的一位朋友说：“你知道，每次晚上值班的干部路过521预房的时候，为什么会故意咳嗽2声，或者是故意把自己的动作和声音弄得很大吗？因为那个房间死过人。512预房是空的，而那个房的老大现在正好在小肖的这个房间。别人都说他当时当老大的时候，因为规矩很重，所以呢折磨死了那个女孩子。那个女孩呢是晚上上吊自杀的，死之前特意换上了红色的衣服。这件事情最奇怪的是她的死法是在厕所的浴头用袜子吊死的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她那个时候的脚本来自己双脚是可以够到地面的，淋浴头他们都见过，不可能支撑一个人的体重。小肖当时听到这个事情呢，心里就想，这个女孩子是受了多大的委屈才有这样的勇气呢？后来小肖的老大小兰就跟他们讲了事情的整个过程。那个女孩刚进少管所就被分配到了小兰他们仓也就是512。之前说过，小兰当时是512的老大，仓里的部分规矩呢是小兰定的。那个时候那个女孩子刚进来，是那种矮矮小小的身材，看起来很文静也很老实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不是在里面碰到她，你根本就不会想到她是进过监狱的人。也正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小兰呢也就没有让她通关。在这里解释一下，通关的意思就是每一个新进去的人都要做的事情，也就是挨打。看这个女孩长得实在是太老实了，小兰呢也就没有让她通关，把她当成自己的妹妹在身边，吃在一起，睡觉呢也睡在小兰的上铺。她真的是那种话很少的女孩子，小兰呢也真的是挺喜欢她，所以呢在里面不管是什么方面都很照顾她。因为在少管所，他们每天都要干手工活，一个仓分成一组，每天都有任务，必须要完成多少量。还记得他出事的头一天就心不在焉，他们的手工活是插一种管子，分颜色，红色配红色，绿色配绿色。出事的头一天，他做的所有颜色全部都对错了。小兰发现之后，以为他生病了，就没有让他干活了，因为他插错了，他们还要全部拆出来再插一遍，很影响进度。他呢就坐在小兰的边上。过了大概3个小时左右，他突然对小兰说：“姐，你有镜子吗？进来这么久了，我都没有照过镜子，今天突然很想照镜子。”小兰对他说：“有啊，在我柜子里呢，你去拿吧，但是一定要注意，不要让摄像头照到，因为镜子在里面属于违禁物品。”不一会儿，小兰他们一组人就听到他在厕所里面传出来的尖叫声。当时听到他在厕所里的尖叫，一边走去厕所，还一边在嘴里念叨：“都和你说了要注意，你倒好在厕所里面叫，你是怕干部不知道我在仓里有违禁物品吗？”只看见他慌慌忙忙地跑出来，嘴巴里念叨：“姐，这个镜子里面根本就不是我，是一个骷髅头。”小兰看着他一肚子火，接过他手里的镜子，一边照一边说：“明明是好好的镜子，你有病吧？”结果当天晚上就出事了，发现他死了。是他们仓的一个年纪比较大的人起来上厕所，听到这位年龄大的人尖叫说死人了。小兰当时一下就醒了，也不知道怎么脑子里面突然就想到了是他出事了。小兰呢就赶紧按铃子报告干部，说他们仓死人了。小兰呢也没有敢去厕所看他，只听到出来的法医说他的死法很奇怪，看起来像是被人活活拖死的，是用袜子在一个塑料的淋浴头吊死的。他的膝盖是跪在地上的，后面白色的瓷砖被他用手抓出了一道一道的血手印，指甲盖都全部抓墙抓得翻起来了，眼睛是瞪着的，看起来很不甘心。后面他的家里人怀疑是小兰折磨他导致的他自杀，为了证明清白，把他死前的监控调了出来，画面是当晚12点半。他呢从自己的床上爬起来，自己换好了一套红色的衣服，
他那套衣服呢还是小兰送给他的。然后他坐在小兰的床边，帮小兰把被子给盖好了，坐在小兰床上好久好久，看着小兰。因为小兰的床正好在摄像头的下面，所以呢看得很清楚。他那个时候眼里是满满的不舍，坐了有半个小时，也看了小兰半个小时之后，自己走进了厕所，就再也没有出来过。好像那个时候他知道他自己要死了，是来和小兰告别的。事情发生以后，他们就换了舱，换到了隔壁的舱。就在这个女孩头七的日子，小兰他们舱里11个人全部听到了晚上12点隔壁舱厕所有放水的声音和电视自己打开的声音。几个未满18岁的学生因为好奇跑到了自助奈莎用品店，结果呢他们碰见了一个举止奇怪的人。粉丝 WWYQ 就为我们投稿了这么一则故事。这位粉丝呢叫小然，是一个男生。1年前的寒假，因为他去过高风险的地区被隔离在家，家长呢都被带去别的地方隔离了。社区呢会在人少的时间段让他们去做核酸。有一次做核酸呢被安排到了凌晨，具体的时间呢未知，要他们等通知。他当时上高中，又是寒假，并且呢他还是一个夜猫子，熬到了2、3点都没有睡。3点的时候，社区发通知说可以做核酸了。因为小然所住的小区是一所私立高中的学区房，所以呢所在地点很偏僻，是农村的回迁楼，老人居多，所以愿意提前去做核酸的人很少。他当时血气方刚就下去了。他家呢住8楼，5楼和6楼的灯是坏的。当他下到7楼的时候，就听见楼上有声音。他很疑惑，因为接到通知的第一时间他就下楼了，怎么能有人这么快就做完核酸了呢？小然就提高了警惕。等到了5楼的时候，小然看到了他，没有戴口罩，一身黑，还戴着一个黑帽子。小然呢就边看手机边下楼，一是为了照亮，2呢是为了缓解一下紧张的情绪。小然靠扶手，他靠墙。正当他们马上要错开的时候，这个人突然就往小然这边冲过来。小然一把攥住了他的手腕，然后用手机照他的脸。他的手腕贴着小然的肚子，但是手里没有东西。然后他声音很小很沙哑的和小然说：“对不起，我喝多了。”但是小然呢没有闻到一点酒味。他的脸小然现在还记得很清楚，皮包骨，惨白惨白的，眼睛往外凸。后来小然到社区和认识的一个保安说了这个事情。保安说他们小区很偏很乱，有一些瘾君子，可能让小然遇见了。那天那个保安送小然回的家，这件事对他阴影很大，总能感觉有一个人穿着一身黑跟着他。那天以后呢，他每天放学都有人陪着他，就这样持续了半年。1年以后的寒假，也就是1年后的同一天，这件事小然早已经是抛之脑后了。刚刚成年的他和几个同学在自习室学习完回家，已经是11点多了。因为那天晚上呢，小区不知道为什么停电，没有网，所以呢也没意思。他们呢就在外面闲逛，就发现那啥用品店亮着粉红色的小粉灯。他们呢就想去这个无人售卖店看一看，满足一下好奇心。里面的灯呢还是那样，就是粉红粉红的。门很破，门的玻璃上贴着膜。他们当中有一个胆子比较大的先打开了门。小然他们呢在他的后面看，就看见他突然哆嗦了一下。小然顺着看了过去，也吓傻了。一个穿着一身黑，戴着一个黑帽子，脸色惨白，瘦成皮包骨的人在里面。他坐在一个行李箱上，看着小然他们。领头的同学支支吾吾地说：抱歉打扰了，我们就进来看看。然后那个人开口说话了，声音很沙哑：你们有家住吗？他们当时吓得摔门就跑，到家反锁了门，一晚上都没有睡。等到凌晨3点的时候来电了，小然就听见楼道里有动静，他就从猫眼看，他竟然看到那个皮包骨拎着行李箱站在他们楼层。小然吓得不敢动也不敢看，闭着眼睛等了有几分钟左右，再慢慢的看向这个猫眼，发现外面没人了。
第二天早上做核酸的时候，看到自助内茶店的门口围着一帮人，说是半夜3点左右这家店着火了，有人看到说里面有一个人窜了出去，但是火被扑灭的时候只剩下了一个黑色的行李箱。